清早起床，打开窗，心情美美的，美好的一天从卸货开始。开始卸车了，又是打箱板、拔立柱的一天。哎呦我的妈 ！Nice， 卸完车啦。货卸完了，回家。今天不走了，想媳妇想孩子了，回家看看孩子。Oh my god！ 出发！要从这条小道开出去，然后上南京街回家。上南京街了，下边是高速，这是高速跨线桥。两边的楼房好壮观呐，好整齐呀，就是没有一栋属于我的。哎呦我的妈！哎，现实点吧。前方左转，进入雪莲街。进入中国第一大屯儿，到家啦！找个地方停车，回家。今天视频就先到这里，请点赞、关注、评论哦。